我们这个多维麻醉监测仪的这个计划，最主要是看见了医院里头手术病人麻醉的一个需求。那么根据我们的台大医院麻醉科主任范守仁医师的一个建议，因为我们现在看到在美国全美的麻醉协会的统计调查，在手术中清醒的比例高达0.1%到0.7%，那所以美国就是把这种设备麻醉监测仪的设备当成一个标准配备，但是在台湾还没有。那我们看到如果一个麻醉的过程中太轻或太轻的话，会造成病人的苏醒，那会产生他未来的这个手术的个恐惧跟压力的症候群，那也间接的会产生一些医疗的纠纷。那太重有可能造成病人没办法很快的恢复，也造成他日后身体的一些影响。我们所做的这个麻醉深度监测仪是多面向多维度，我们知道一个好的麻醉除了意识清醒度的监测之外，还必须要看他的疼痛啊是否恰当，还有呢就是他肌肉的松弛程度啊。所以一般目前全世界监测麻醉深度的仪器只看意识清醒度啊，那其他两个指标呢目前都比较缺乏，所以我们希望在我们的机器上增加多两个指标，其中一个呢就是自主神经活性。某些麻醉药品呢它是刺激你的脑干神经的反射，所以必须透过这个自主神经活性来看交感神经跟副交感神经之间的变化。那另外我们也透过这血氧浓度它的振幅跟间距来看它的疼痛指标，那我们希望透过这三种指标来达到一个全面性的麻醉深度监测，让病人在一个更安全更有效率的情形下做到麻醉深度的麻醉的一个监控。为了完成这三项的指标，其实我们有两点也必须要突破。第一个是在软体指标的有效验证上，必须亲自到医院收集大量的资料，而且必须跟这个医生做充分的讨论，透过专业护士记录 event note 特别的这些事项，那么手术过程的特别事项，然后也要跟医生充分讨论，希望医生画出麻醉深度的一个gold pattern 啊，一个标准的 gold pattern。那我们希望把这样的一个医生画出来的指标呢带回来做分析研究，希望我们计算出来的指标的有效性能跟医生啊所画出来的指标呢越接近是越好。那么第二点呢，我们发现目前所有的监测仪它的贴片呢都似乎太贵了，一片都要800到1000块，一般民众没办法接受，以至于造成他们在手术的过程中没有去做这个麻醉的深度的监测。所以我们希望透过我们国内自主开发的监测仪，那么让这个贴片的价格大幅的下降，那也希望大家都能够接受，在手术的过程中都能够接受这个麻醉深度的监测，那提高所有这个手术病人的安全。我们的麻醉深度监测仪那么明年呢就可以推广上市了啊，这是我们的 version 1，里面就是含第一个指标意识清醒度的指标，那另外两个指标在经过3-4年的临床验证之后也可以顺利的推广上市。那我们的麻醉深度监测仪除了大型的手术可以用得到以外，我们这项系统还可以有效的协助在医美及无痛牙科他们在微整形上头的一些手术麻醉的一个风险，那么提高病人的安全。那另外在国人的健康方面，我们希望透过我们的系统能够协助国人在这个疲劳驾驶啊健康睡眠方面的一些监测，那么提高国人的健康。